第14章，迄时分封的王希律听见耶稣的名声，就对神僕讲：这是加水勒的约翰，对死来复活，所以这个异能是对伊内面发出来。大先希律为伊兄弟腓力的负责人希罗底的缘故，将约翰掠锁伫监内，因为约翰捌对伊讲：你带这个负责人是无合理的。希律就想要杀伊，只是惊百姓，因为因掠约翰做先知。到希律的生日，希罗底的查某囝伫众人面前跳舞，互希律欢喜。希律就起咒詛，应允照伊所求的互伊。查某囝互伊老母所找，就讲：请将加水勒约翰的头下伫盘呢，摕来互我。王就忧愁，总是因为伊所起的咒詛，搁因为东道的人，就吩咐互伊。对安尼找人去，伫监内斩约翰，将头下伫盘呢，摕来互女主，女主摕去互伊的老母。约翰的学生来，将尸首领去埋葬，就去甲耶稣讲。耶稣听见，就上船对遐家己提到旷野。众人听见，就对逐个城呢步行军队。耶稣出来，看见真多的人，就怜悯因，医好因的病人。天特别暗的时阵，学生进前来讲：这是旷野，时阵已经过了，请互众人散开，因通去乡舍，家己买食的。耶稣讲：毋免因去，恁互因食吧。学生讲：阮遮只有5个饼，2尾鱼。耶稣讲：摕过来互我。对安尼吩咐众人坐伫草地顶，就摕这5个饼2尾鱼，仰天祝福，掰开饼分互学生，学生搁分互众人，因拢食，并且食饱，将剩落的篮山收拾起来，装满12个篮。食的人，拄负责人囡仔约有5000。耶稣随时催学生上船，大先渡到迄边去，等伊互众人散开。散了众人以后，伊家己上山去祈祷。等到下昏，只有伊一人伫遐。迄时船伫海中，因为风无顺，互影摇拽，暝是4更。耶稣伫海面行，去学生迄位。学生看见伊伫海面行，就惊吓，讲是一个鬼怪，就惊吓喊叫起来。耶稣赶紧对因讲：恁放心，是我，毋免惊。彼得讲：主，如果是你，请互我对水面上到你迄位。耶稣讲：你来吧。彼得就对船顶落去，伫水面行，要到耶稣遐。只因为看见风真大，就惊，得要沉落去，就发讲：主啊，救我！耶稣赶紧伸手牵住伊，讲：你这个小信的人啊，为什么摇疑呢？因上船，风就停了。伫船顶的人拢拜伊讲：你真是上帝的囝。因过海
来到敬年杀戮的所在，迄位的人认出是耶稣，就找人到周围的所在，将所有的病人带到伊遐，求耶稣准应蒙伊的衣裳的衫句，蒙的人就拢好啦。